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大蒙，台语安尼写大蒙，起雾、被雾笼罩，台语讲大蒙。山顶真高大蒙，若要去爬山，拢爱真细致。一透早就大蒙搭真高，你出门驶车爱驶较慢咧。蒙蒙雾，华语的雾气就是蒙雾。山顶开始咧起蒙雾咯，咱赶紧落山，无连伊会回无路。形容目睭雾雾，看袂清楚，嘛会使讲蒙雾。目睭就爱顾，手机啊平板检看一挂，较袂食老，目睭起蒙雾。蒙山蒙，山岚山中的雾气。山顶变若大山蒙，就亲像规大片的云海咧跳舞，景致有够水。最后来做一个谜猜，山在虚无缥缈间，又一个地号名，就是雾峰。今仔日的台语字大蒙实在真趣味。